熬夜必备降肝火。我看啊，强哥啊最近啊脸色非常不好，黑眼圈都出来了，所以我今天特意买的上好的猪心和金线莲，一会儿给他补一补。哎，事实上还是广爷最好。这就不用了嘛。你现在呢，赶快去睡一会儿，你很辛苦了，等下做好了要过来吃。哎，但是我有一说一，你今天这个买的金线莲啊，不是很好的。我看地边啊你，我冲啊，我狗，别，走开走开。这个金线莲到底好不好？大家有谁知道的，赶快教教我，怎样辨别金线莲的好坏？整个猪心给它破开，切成6大块。好，用点办法洗一下，把里面的淤水洗掉。洗好的猪心跟冷水一起下锅焯水，锅中水烧热了，加入葱姜料酒汁，继续焯3分钟。好，时间到，给它捞起来，用清水给它清洗干净。冻罐里放入洗好的猪心、洗好的金线莲、生姜，加入纯净水，加点盐，盖上盖子，放入蒸锅，上气后蒸1个小时。好，时间到，一月，快来喝一喝。